山图儿台风它的威力已经减弱了，但是一直在家门口打转，迟迟没有进门。整个登陆的时间还有整个路径的位置，现在是大延宕。新闻一开始立刻要告诉您，这代表的是影响台湾天气的时间也不断的拉长当中。首先我们要来看到山图儿目前的一个位置，它是在高雄西南方大约是110公里的海面上面，暴风圈是已经进入云林以南还有台东的陆地。气象署甚至预估了未来24小时呢，它会以每小时8公里的一个速度呢，往这个东北转北北东方向来前进。当然，感觉起来速度是加快了一点，于是我们以小跑步来形容。加快的这个山图儿呢，瞬间最大的阵风也加大，每秒53公尺，相当于16级风，7级风的暴风半径已经来到了220公里。于是预估呢，在明天清晨的时候会来登陆。那么现在来看到呢，整个的中心位置开始慢慢的往东北转北北东方向来前进之后，那么警戒的范围也开始有所不同。在北台之后呢，警戒的范围已经从南部、中部一路来到了苗栗地区，涵盖的范围也开始扩大。当然，附近沿海的风浪明显的开始加大。虽然台风的威力持续在减弱，但是提醒大家一定得要小心，因为整个的路径呢，好像真的就呈现一个 S 型趋向，在日本之前的一个预测。在家门口的山图儿，目前看起来呢，它开始往东北来靠近，整个在海面上的风浪感觉是越来越明显。但是气象专家指出，几乎没有导引气流来带领山图儿前进。现在呢，却有一个可以值得大家期待的，就是无论如何它都会来登陆。登陆之后，它的强度会大幅的减弱，加上地形的干扰，可能降为热带性低气压。不过依旧大大影响台湾未来几天的天气状况。浪花无情拍打上岸，一波接着一波不停歇，海水蔓延堤防成汪洋一片。这里是台南渔光岛，台风山图儿雷势汹汹，同样受到雨势侵袭的，可还有这。石门以及宝山、宝二水库都接近满水位，水库也赶紧预防泄洪。山图儿台风还没登陆，全台各地严阵以待。山图儿台风中心到底何时抵达台湾呢？2号下午2点，台风中心来到高雄西南方大约120公里海面上，预估会以每小时9公里速度开始往东北靠近。预测台风中心2号深夜或是3号早上登陆机会最大。虽然我们知道台风在今天清晨减弱为中度台风，但是到目前为止，我们依旧看到它的结构是完整的环流，它一旦移到上空，就容易带来瞬间短延时的强降雨。就像今天早上到上午的时候，台东曾经因为这样子而有时雨量80或100毫米的降雨。目前气象署也针对4县市发布超大豪雨、大豪雨特报，9县市发布豪雨特报。未来也预测明天登陆后有机会减弱成热带性低气压，但依旧大大影响全台天气。3号早上下雨热区会随着台风北移到中部地区，花东降雨依旧逃不掉。另外北部也可能受到东北季风造成降雨，何时雨势才会趋缓，可能要等到4号白天才会逐渐好转。不过山图儿速度真的很慢，平均时速10公里以下，就像成人小跑步一般。失去一个引导的力量。不管是周边的高气压，或者是北边的潮汐，都没有对它产生引导。山图儿几乎没有导引气流，只能靠自己才会原地打转。不过气象粉专台湾台风论坛天气特辑也表示，山图儿登陆后强度大幅减弱，加上地形干扰，同减弱太快，又被高空槽线丢包，接着会有东北季风压制，周4整天持续被台湾众高山们摧残，像孤魂野鬼卡在台湾上空，直到消散，也才让美国、日本等模式出现奇形怪状走法。山图儿难捉摸，各国预测路径百百种，但无论如何，民众还是要提高警觉，才能避免意外发生。8大新闻综合报道。民生八方式尽在1小时，要订阅，不要忘记要按小铃铛哦。